Hello， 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！今天我们又要来一起和大家还有米娜来玩这个新的恐怖地图啦。没有错。知道这一款地图叫什么名字吗，米娜？我已经看到麦当劳叔叔了。没错，他就是我们熟知的、耳熟能详的小丑先生。小丑先生？对，然后呢，这个地图是由国外的制作者制作，所以现在你会看到满满的英文是正常的，因为我们玩的不是汉化版，它也没有汉化。对，简单说就是呢，我们现在是一家餐厅的员工，那这家当然就是麦当劳啦。那我们是负责麦差劳，对，麦差、它真的就叫麦当劳。对，好好好。对，然后呢，我们是这个夜班的那个服务员，就是今晚轮到你们值班啊，然后祝你们能过活过今晚。那么加油啦，我要先走了。剧本上大概就是这样子写的，所以你明白。这不会有点无厘头吗？为什么值班会直到就是要被杀、其实不是被杀了，应该说他那个前辈呢，他也没有告诉你说咱们的这间麦当劳啊，他有点古怪。对，就是晚上总是会发生一些奇奇怪怪的事件。那是发生什么当然不知道啦，所以呢，对于我们这个新来的员工，他的意思就是说，反正你就祝好运啦。如果运气够好的话，也许你会活下来。当然，他并没有讲得这么明白啦，所以我们才会来这边打工嘛。对，那现在就让我们开始喽。好的，开始。按。哦，1983，7月18号，1983年哎，这年纪跟我一样大哎。好，原来你那个时候是在麦当劳打工。没有啊，那时候才刚出生，哎、还没出生哦，是童年，但还没出生。哦，好吧，我们来看看吧。这个既然是我们来这边打工，我们总要了解一下店内的运作嘛。这是汉堡神偷跟奶昔大哥吧？哎，说到奶昔大哥，台湾现在是不是没有奶昔了？快没了。好像没有吧？我不知道，我没有，只有喝冰旋风。他这个好可爱哦，还有那个公仔。真的，欸、这很少见，而且这个为什么没有大鸟姐姐啊？大鸟姐姐被吃了，乱讲。好，麦当劳，我们继续来看。哎、它是薯条，怎么满桌的薯条啊？真是的，不可能吧？我们如果说要来收的话，不是应该闭店的时候没有薯条了吧 ？OK， 哎、这边有个人偶哎、你知道吗？其实我看来看去都会觉得这个超像是那个。那个午夜后宫的游戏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？就是其实有一个，就是他也是在披萨店打工的游戏，然后也是恐怖游戏。然后呢，你就是在里面的那个员工啊，管理员啊。哦。对啊，然后那一晚也是发生一些奇奇怪怪的事情。哦，我知道你讲的那个熊会跳出来吓人。是，我现在觉得哦。我还以为我们踩到什么机关、我们现在就是觉得，我觉得这间麦当劳应该差不多，可能跟他是一样的东西，所以呢，我们的游戏目标应该就是活过今晚 ，tonight， 好 ，life， 对，就没有什么东西啊，这些好像都不能打开哎、对啊，我觉得，Survivor 要活到。早上六点，对，活到早上六点、不过不同于那个游戏哦，我们现在是可以到处乱跑的。你讲那个他是只能就是盯着荧幕看。对啊，他是可以用铁门保护自己，不过这个的话我们可以自由跑，应该还好。哦，我也不知道这是怎么样的游戏，因为这是你找的，我还没有看他到底是什么样的类型。我现在其实也不太清楚，不过我觉得我们等一下就知道啊。总之，它可能会有跳下，我们先来搜索看看。好、这里是哪里呀、通风口咯。通风口，好。好酷、对啊。这间麦当劳有点大、真的，还蛮大的，而且桌上的薯条 是拿来供奉谁啊？对啊，有点多。我们好像走。有人在追我。可以打他吗？这麦当劳叔叔小只的，走开走开，不要过来！被打到他吗？啊、他跟他跑别的地方哎！过不来是不是？过不来！又有一只！等一下，追屁追哦！追我
们只是哎、欸，他一直在追你哎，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而且我好像不能揍他，所以他是无敌的哦。我懂了啦，追逐游戏啊，是不是过不来了哈？过不来了哈，看我还不揍你一波。哎、欸，真的哎、欸，所以这根本已经是杀人魔等级了吧？对啊，就是拼命追的那种哎、欸，拼命追，想要就是要我命的三千那种。天哪，要你命三千，太夸张！你还好吗？你有损血很严重吗？没有，我刚只是被他捅了一刀。好，看来我这个人的体质不错啊，那个挨捅一刀还不至于死亡。所以我们在那边走来走去，然后可能就会一直遇到一些杀人魔。现在看起来的确是这样，就是那个麦当劳啊，觉得哎呦，又在那边来了， oh. 不要在那边闹，不要在那边闹，哎，他会爬桌子，哎、欸，你这没礼貌哎、欸。所以现在是12点。等一下，他怎么都只追我啊？所以我可以在旁边看戏。哎、欸，你旁边有另外一个人啊，去追他，去追他哦。我可以调查一下其他地方啊。好啊，你厕所先调查一下。也没什么，他很多东西是打不开的。嗯，他应该没有要我们搜索的样子，我觉得应该就是想办法在这个，是就跑来跑去吧，好像是这样。哎、欸，我又看到他有时候会变霸气，有、欸、我觉得 我要把他引到你旁边，让他追你。引到我旁边，他也不一定会追我吧？奇怪，他干嘛那么坚持只追我啊？可能看你不顺眼啊。欸、不对吧？哎、欸，我人做人这么善良。我这边真的看不到什么其他的东西耶，找了一下。是哦，我是有看到一根火把，啊、不过应该没有东西。哦哦，有汉堡神通！汉堡神通，他会打人吗？汉堡神通，我刚刚走到那想说，哎、欸，他谁？后来他慢慢转过来了，呵呵。汉堡神通、哎、在哪里啊？哎，不止汉堡神通、欸，哎，有其他人。真的假的？你在哪里？我不知道。哇！其他人都来追我了！哎哎哎！哈、哈，好多人哦！好多人，好热闹！真的？等一下，莫名其妙就被追！哎呀，又多一个人！哦，真的，好多人！骗，好多，三个在追我！对啊，有三个，然后我这边卡住一个。太夸张了啦！其实这游戏好像卡住他就不能赢，应该目的就是要利用这些东西来让自己生存。然后我现在是看说他们这个好会追哦，很会啊，很会。 我找到一个可以躲的地方，可以躲的地方。哎，我看到你的 ID， 我要去找你。好啊。哎，不行，躲不住喽！麦当劳来喽！奇怪，他们怎么这么……哎、欸，有小僵尸，真的是哦！这边！我跑了，我跑了！闻了！哎、欸，他绕，他会绕，他好聪明哦！哎、欸，我又被另外一追了！哇天哪！小麦当劳带着大麦当劳叔叔过来了。他们感情超好的。我刚刚想说只有一只，哎，这边，对，这里，闻，哎、欸，等一下那边有一只麦当，那边有麦当劳啊，被看到了啦，你看看，你被看到了啦，他要来吗？他不动了，哎、欸，他来了，呜、哦，他追你了，我要走了，我要走了，不要砍我，啊，他走好快啊。救命！救命！他好厉害哦！哎呦，汉堡神偷怎么在这里？天哪，你怎么在这？这么巧，你也来买汉堡？哎呀，小汉堡神偷！我一直想问大家，哎，不知道有什么其他东西，我要走了。对，我也要走了。那边是死路，哎，那边不是死路。你还好。哎、欸，是不是这样稳哦？旁边有够多的哎、欸！真的？他怎么看你？看屁哦！哎、欸，你看奶昔大哥在看我们。那吗？在哪里？在哪里看我们？黑黑的那一个。镜头那里哦。对。好刺激哦！对，安安。他走别的地方了。他没看到你啦。刺激
哟。哎、欸，他来了！他来了！哎、欸，没有，他在看墙上的壁画。哎、欸，他来了！六点喽，安安，拜拜。Survivor。对。The ending. Well, see you the day. 那个那一句我不会念。那个 other day 就是改天再见。对。好吧，那这张地图应该就是到这边了。没有错，虽然我们到后面就是开始躲在那边打屁聊天，不过你就把它想啊，打从前面两个小时我们还在小心这个店，然后到后面中间啊，中间两个小时是我们已经可以跟这些怪物玩追追了，然后在后面两个小时就是已经算是已经变老鸟了，所以就躲在那个地方了。对，难怪这就说明了为什么那些前辈啊来这边打工都没事啊。搞不好他们只是想跟我们玩啊！哎、欸，真的，原来就是找晚上的那个临时员工呢，都只是来找来陪玩的，不是来工作的。那么这一集就先到这边啦。如果还有新的系列或影片，之后会再拍给大家看。那么我是娜欧，我是米娜，我们下一个系列再见喽，大家拜拜，拜拜。Hello， 我是 Freedom 宝宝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赶快订阅吧。Freedom 是 YouTube 认证的国际联播网，我们提供伙伴频道维护、技术支援、版权保护及版权音乐库。更重要的是，我们不绑约哦，欢迎加入我们。